头养老面的概念，胡全谷做米粉坚持要有板母。用再来米麦粉马铃薯调制先蒸过，再加入米粉压制，多上了大半天的工时，是100年传统的坚持。这样子比较 Q 比较好吃啊！你如果直接在那边的话，用机器直接出来比较不好吃。用水煮的方式制作是另一道讲究，里头汗流浃背的同时，外头院子里七舅女婿顶着艳阳，赶忙把米粉团揉开。它都不会整条啊。它不会变成像面条一样，这样一条一条那个什么，它那个水它会烫不开来啊。为了口感关键，绝对不省的人工作业，放眼看去，很像欧洲油画米勒10岁里叫人感动的画面。以前家家户户门前都是这般景象。头份尖山30多家米粉工厂齐聚，有米粉一条街的美名。那时候台北人下午坐火车到竹南2、3点就来在等药了。如今仅存2户，扛着历史最悠久的招牌，第4代传人胡全谷完全承袭古法。一般内行的他们吃习惯都来找。然后呢，我说过几年可能打算要退休了，他说怎么办？吃习惯。老顾客的确担忧，因为薄利费工的事，下一代没有意愿接手。所以你现在的心态，你觉得？上得到咩冇用啊？随缘就好。上太多没冇用，随缘就好。想太多也没用，随缘就好。对啊。不管100年米粉过千年会不会成绝响，胡全谷一心一意做好眼前的事。没有办法好逸恶劳，亲身投入的每一个家庭成员都知道，唯有在每一个细微处都用心踏实的做好每一个步骤，才能维护100年米粉的商誉。上太多没冇用，随缘就好。上太多没冇用，随缘就好。